樱花很漂亮啊。嗯。那色彩怎么会这么现在的色彩就可以这么鲜艳了呢？一踏入到雾社，游客就被眼前的樱花美景所吸引，纷纷停车落来赏樱花。雾社樱都的美称一点啊都无假，随处可见樱花大开的美景。加上今年气候是比较较冷，雾社地区樱花景色是比往年更加水，和游客拢感觉来了真有价值。很精致的美，那种美哈，就是很优啊，很特别台湾美，所以每年这个时候就想要来赏樱。所以不是第一次来，不是，每年都来。嘿，我都还要挑这个时候来，但是今年开的又特别多。嗯，那只是雾社樱花开甲真水，规条步步公路更是处处一片粉红花海。车轨路差不多拢是伫樱花卡底行，感觉是非常舒适，更有真侪游客因此将车停落来好好欣赏。我觉得很漂亮，然后很多颜色，非常的艳丽。艳丽。过去有来过这边吗？有。有。啊，有没有看过这边的樱花？有，可是都远远的。嗯，第一次。下车来看吗？比较近。雾社地区樱花除了数量多以外，另外一个上大的特色，就是全长二十几公里的步步公路，道路两边边全部种满了樱花树。在这时樱花盛开的季节，翠绿的山崖中，粉红樱花装扮在其中，更让游客为这个景象深深入迷。路边啊，嗯，那路边你这样看过来，一片本来都是绿绿的嘛，那这个季节刚好转点缀一些红色的樱花，就觉得。整体看起来很漂亮，漂亮啊！因为这样一路上，哎，这走过一下，哎，我看到樱花开了，很漂亮。是，我就会想特别想停下来看，不然这有时候就一路就走。雾社地区樱花分布范围相当宽，步步公路沿线由玻璃到雾社，搁沿线到春阳部落，目前花开已经超过五成。尤其春阳部落这段大约两三百公尺长的路段，更形成了樱花隧道，景象是相当优美。当地居民预告，过年期间樱花将完全盛开，喜爱樱花的民众是绝对袂当错过这款的美景。记者王兆成采访报道。